没事吧？气不是他。你头上吗？俺头呢？你头上我不敢下去。这不该下去。不敢。这是你那个头上，你下去头上。干啥？啊。我给你上面看见啊。那把它接了，那个接。这要有给你妈抽了，要有包吃啊。我揪着它溜。这你该下去吧？你该下去吧？我不敢。你下噻？不敢。看看下。好。哎呦，坐这下。你妈养鱼的家。哦。哪跟那个？下。嘿。有那聊可好吗？谁在这里面？就不敢谁啊？或者有点传流。还有一路了养鱼了，个长这么长呀啊！你这是鱼吗？你能钓上了吧？能行。来，拿上去。再把养鱼缸放上。你把吃不吃啊？能行。去一弄了爱吃的啊！哎呀，上了。走，这整个梯子。这你妈妈捞一会儿。妈，养鱼板。养鱼板哦，你还想吃个养鱼板？是。呀，孩子长得这么长。这不是。这养鱼放的叫了几毛不得啊？我不头瓜太太。是写个啥？选芦花那瓜皮皮。这是我瓜。说你瓜，你瓜。王一轩，看看开脚，我看见你那个做。我就飞。一轩，要是给我瓜，你瓜去之后，你就看着瓜谁去的，会买啥？妈妈，跟我住这个我注意吃谁？你到啥去啥了？我是这啥了一点，我不是你给我吃对了。对了嘛。我一直是养鱼啥？能吃你信你信。养鱼倒是贵毛的呗，贵的嘛。但是到头都是就是咋了？这在这空空的。这是你在门前弄哎，茶来开的。是的。妈，来开。这个饼干儿，我一选。这里面还有气儿呢哦。从哪里湿还得洗还得我搓了一海关那个做了。这样面还发的厚的嘞。吃一饭。你不要回来。吃早饭去了。多少？你在这里也。我爸是错，我没下去。咋不跟我吃啥？我吃了口罩呢。把这不炒鱼上去啊，炒水别把水了。这可忙，在这还不安整。
水呢，在这洗乱七八糟的，你给大家都先吃啊。我是不看。吃洋芋饭了。好的，最好啊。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，可以倒车。给你我微不足道所有的所有，这个这个别吃嘛，给你我微不足这是啊。所有的。就是说，